欢迎来到热点新闻频道，请订阅并关注以获取最新资讯。炸穿全网，诚意两京15日，15天2000里逃亡，太子逆袭铁血帝王。最近最炸的未播剧，绝对是诚意主演的《两京15日》，直接把马伯庸的神作搬上荧幕。张黎导演坐镇，光看预告就鸡皮疙瘩掉一地，全网都在催播。未播先火，预定年度王炸。故事直接拉回明朝洪熙元年，也就是1425年。这段历史在明史里就40个字，却被马伯庸写出了惊心动魄的生死大戏。程毅演的太子朱瞻基本来在南京乖乖办事，结果刚到没几天，乘坐的宝船就突然爆炸，妥妥的刺杀，当场差点没了命。惊魂还没定，又传来北京的消息，仁宗皇帝病危，随时可能驾崩。这时候京城彻底乱了，汉王朱高煦蠢蠢欲动，就等着皇帝一闭眼篡位。整个政局直接失控，稍不注意就是天下大乱。朱瞻基没办法，只能接下一个几乎不可能完成的任务，在短短15天之内，从南京一路北上，狂奔2000多里赶回北京。晚到一步，皇位就没了。大明江山也得易主，这哪里是赶路，分明是拿命在和时间赛跑。这一路，他根本不是一个人在战斗，机缘巧合下凑了个逃亡天团。林更新演的吴定远是南京的小捕快，看着吊儿郎当，爱财如命，实则身手了得，一开始就是为了钱帮朱瞻基，后来慢慢动了真心。江佩瑶演的苏京熙是个神秘女医，冷静又果决，医术高超。她加入队伍是为了查自己闺蜜的死因，一路上救了朱瞻基好几次，又美又飒。还有吴信健演的于谦，就是那个后来写《石灰吟》的于谦，这时候还是个小官，耿直热血，满心都是家国天下，认准朱瞻基是明君，拼了命也要护他回京。4个人身份各异，各怀心思，就这么凑成了临时同盟。沿着京杭大运河一路北上，前面有堵截，后面有追兵，每一步都踩在刀尖上。一路上的危机真的多到数不清。在扬州的时候，被敌人抓进了水牢，整个身子泡在脏水里，脖子被铁链锁住，头都抬不起来，差点活活憋死。到了淮安堤坝，又遇上民变，老百姓被谣言煽动，围着他们扔石头，喊打喊杀，混乱中刀剑乱飞，好几次都擦着朱瞻基的脖子过去。还有沿途的连射杀手，叛变的官员，一波接一波的追杀，树林里伏击，官道上围堵，运河上劫船，刀光剑影，血污满身。朱瞻基从养尊处优的太子直接变成了泥潭里打滚的亡命徒。程毅这次演的朱瞻基真的完全颠覆了以前的形象。以前他演的都是琉璃与丝凤、莲花楼里莲花那种破碎感美男，这次直接转型，演一个从纨绔太子到铁血帝王的蜕变。一开始的朱瞻基就是个爱玩的少年，喜欢斗蟋蟀，养尊处优。遇到刺杀的时候，握剑的手都在抖，眼神里全是慌乱和稚气。逃亡路上，他啃硬邦邦的粗粮，睡在泥泞的野地里，亲眼看到灾民啃树皮，吃观音土，饿到浮肿。那时候他眼眶瞬间就红了，却死死咬着嘴唇，不让眼泪掉下来。眼神里开始有了心疼和责任。面对追杀的时候，他再也不是那个慌乱的少年了，眼神冷冽得像淬了冰，亲手挥刀杀敌，动作干脆利落，没有一丝犹豫，骨子里的狠劲和韧劲全被逼出来了。为了演好这个角色，程毅提前3个月就进了剧组，天天研读明史大名会典，连太子走路、扶玉带的姿势都练到形成肌肉记忆。拍摄的时候，所有高危打戏他都亲自上，零下10度的大冬天，光着脚在冰面上跑了3遍逃亡戏，冻到脚趾都没知觉了，
还坚持补拍特写。这部剧的制作班底也绝了，导演是拍过《大明王朝1566》的张黎，造型指导是《甄嬛传》的陈敏正，实景搭建了3万多平米，按古法复刻了明代的官船、运河码头，连街上的摊贩、百姓的衣服都还原的特别真实。剧情里的权谋斗争也特别带感，幕后黑手就是汉王朱高煦，他勾结官员，收买杀手，制造爆炸刺杀，还散播谣言蛊惑百姓，就等着朱瞻基死在路上，自己好篡改遗诏登基。朝堂上的官员，有的投靠汉王，有的暗中帮朱瞻基，各方势力拉扯，步步都是陷阱，看得人手心冒汗。现在全网都在蹲这部剧，15天极限逃亡，2000多里生死路，太子逆袭帝王。程毅的演技爆发，顶配的制作班底，每一个点都让人欲罢不能。